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最在地的港都新闻，我是翁玉文。今天是民国101年的7月31号，在高雄发生哪些重要大事？接下来的30分钟里头，我们要和您一块前往关心新闻。首先，带你来看今天有哪些新闻重点。高雄雄立空中大学进行新就任校长交接，市长陈菊除了肯定卸任校长吴英明过去的努力贡献，也期勉新校长能继续为空大开创新局。奥运正热，而台湾也有一支飞盘青少年国家代表队主动请缨，准备出战国际赛事为国争光。连续共估32次的威力彩终于在高雄市开出头彩，更幸运的是15亿元的彩金由一人独得。新闻首先带大家一块来关心的是高雄市立空大的人事异动，而且是最重要的校长。新就任的校长在今天进行了交接典礼，由市长陈菊来做见证。陈菊除了感谢卸任的校长吴英明在过去以来为空中大学所做的种种努力之外，也期许新任的校长能够继续努力。赶在市政会议前，陈菊市长主持市立空中大学新就任校长交接，卸任的吴英明校长与新任的张惠博校长在市长监交下顺利完成硬性交接。宣读誓词。誓词于自与自诚，恪遵国家法令，尽忠职守，不好不搭，不滥占用公款，不滥占用人员，不徇私舞弊，不接受暴露，也为世人完成最严厉处罚。谨慎，全世界高雄市立高雄大学校长张惠博。宣誓人呈递誓词，请张校长将誓词呈递市长。我们恭喜张校长，也感谢吴校长这几年来对于空中大学的耕耘与奉献。好，谢谢主席啊。陈菊除了期勉新任校长为空大开创新局，也肯定卸任校长吴英明过去的努力改革，更期盼他转换职位后继续为市府贡献心力。他不管在任何的位置，他都会做得非常好。所以他今天转换一个位置，那对过去在我们空中大学他贡献很多，所以我觉得我们在场的工作伙伴应该给我们吴英明教授一个掌声。除了进行新就任校长交接，对于6月风灾豪雨期间，高雄市一位灵性便当业者大手笔捐出50000个便当，陈菊也特地颁奖表扬。哦，对伊的疼心，对伊对咱高雄市伫救灾的过程，伊捐出50000粒的便当，啊，予咱工作人员，予咱所有真济灾民，哦，在这个部分，哦，给我们大力的帮忙，我们再次感谢。陈菊称赞林董事长的爱心，也期望更多人可以学习。另外，近来高雄市警方连破大案，市长也颁奖表扬，予以肯定。同时，希望在人民保姆的协助下，未来港都治安状况能够越来越好。港都新闻刘志善采访报道。继续带你来看到的是，市府积极争取，也顺利拿下了2013亚太城市高峰会的主办权。面对现在筹办的工作，当然是不能大意了。市长陈菊透露，要来比照筹备2009年世界运动会的规模，来迎接2013亚太城市高峰会在高雄。这是高雄市从2009年世界运动会以来，大概是一个最重要的国际性的会议。市长陈菊的短短几句话，说明争取拿下2013亚太城市高峰会主办权对高雄市有多么重要。把握和国际交流的重要机会，是否进行筹备工作，要比照2009世界运动会。我们要设置一个任务型的办公室，就像我们2009年世界运动会，我们 KOC 世界运动会。各级处都必须在这个时候抽1至2名专业的工作同仁集中在这个办公室。那我们现在已经要进入这个整备的一个整体的工作。
明年在高雄登场的亚太城市高峰会堪称是台湾历来举办过最大型的国际城市交流会议，是否对一连串的承办准备不敢大意，要顺势向国际各个城市行销高雄？完全是城市之间在做交流，在产经的交流、文化的交流、治理经验的交流。那高雄这次举办是在明年的9月16到20号，希望这次办是让更多国际间认识高雄，特别是我们高雄经常对外招商，高雄有什么城市的魅力，高雄有什么文化或产业的强项，那么都透过这样的一个会议，让国外的政府啊，是国外的企业能够知道。是否用筹办2009世界运动会的心情来迎接2013亚太城市高峰会，期待过程尽善尽美，再次为高雄打响国际名号。港东新闻刘志尚、翁玉文采访报道。来看一群非常热血的年轻人，为了要议员出国比赛为台湾争光的梦想，一群刚从高雄道明中学毕业的大男生主动是找上了中华飞盘协会来请求协助，希望呢能够帮助他们前往爱尔兰的都柏林来角逐世界飞盘青少年锦标赛。而飞盘协会听到这一群大男孩的心声，非常的深受感动，特别也是到了高雄来帮助他们组队圆梦。伦敦奥运全球瞩目，在台湾也有一群国家选手正在为国际赛事做努力。就在高雄中正体育场里，由10名青少年所组成的飞盘中华代表队紧锣密鼓挥杆练习，8月12日将进军爱尔兰都柏林，参加世界青少年飞盘争夺锦标赛。为什么其他国家的选手都可以去参加这种不同的经验，那台湾的青少年一直都没有参加这样子的经验，除了教练他是第一届以外，到后来这20年之内都没有人去参加。那因为我们在高中的时候有飞盘，非常多的那种学校也有参加这样子的飞盘的运动，那我们会觉得说我们也想要去国际上跟别人有不一样的就是分享的经验这样子，然后也想去看看国外的队伍在打什么。我个人觉得像我们这种年龄层能够到国外比赛的机会不多，然后再加上这次国外比赛这个阶级等级是比较高，难度是比较高的，所以就是能够到国外去比赛，我觉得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难得的一个经验，然后可以学习到很多的东西。队长就是请学校里面的队员跟协会讨论后，就是想要我们想要出国这样。第一次听到可以出国比赛，就是我梦想，就是还蛮期待的。10位当中有9位高雄子弟，除了是道明中学飞盘社成员，更是高三毕业生，希望替19岁青春留下为国争光的难忘经验。今年3月，他们主动找上中华台北飞盘协会，表达想比赛的意愿，让原本没打算出赛的总会因学生有心而感动，帮忙依世界飞盘总会比赛规定办理选拔组队，并提供部分报名费、器材、训练等补助资源，直到带队出征，为热血的年轻选手们圆梦。虽然我们目前了解了，那我们就是说国外的实力，其实因为他们向下扎根的时间都已经很久了，那可是我们是觉得说，因为这批孩子们，他们第一个有这样的心态，然后对自己去有这样的一个梦想，那在他们的家长也这么支持，那我们协会这边也希望说，因为这些青少年的好手即将也进入大学，各个不同的大学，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带领他们去体验这些国际上的比赛，然后学习更多的经验，然后把这些感受啊，或是他们的一些努力的过程啊，变成他们未来参与这个运动的动力。继1992年中华台北第二度出战世界青少年飞盘争夺锦标赛，尽管成军仓促，但选手仍克服万难，努力弥补实力差距，目标只为赢得好成绩。港都新闻吴志宇、龚如瑶采访报道。来看到飞盘运动，其实在国外玩飞盘的人口相当的多，不过在台湾相较于国外来说，玩飞盘的人就少了一些，甚至还被归类为比较冷门的运动，推广上也常常遇到许多的挑战。事实上，如果想要玩飞盘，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难，甚至也能达到全身性的运动效果。
飞盘运动在国外普遍流行，在台湾却是大部分民众认为的休闲玩具。比起篮球、棒球，甚至是现在正如火如荼展开的奥运比赛项目，众所皆知，飞盘运动相对冷门，推广也是一大挑战的问题出在。先入为主的观念上面已经有一个蛮大的差别，对。那再来就是说，我们把我们所认知的运动，好像就会跟一些真正的体育的项目牵扯在一起。那譬如说现在奥运所比的项目，那是大家比较众所周知的一个运动。那如果要把飞盘让所有的人认知它是一个运动，就必须让大家知道运动这个运动怎么比赛。对，通常比赛跟运动通常是连接在一起的。那所以我们也必须要透过推广，或是结合更多的资源，啊，或是说希望媒体的一起来帮忙，然后我们能够有更多的曝光的机会，增加曝光率，让民众实际体验飞盘是怎么样来竞技，成为推展飞盘运动的不二法门。事实上，小小薄薄的一片飞盘，携带方便，只要有空间，不仅随时随地就能玩，还能轻松达到全身运动效果。大家在玩飞盘的时候是侧面面对目标，然后利用身体转腰的方式，然后把飞盘带出去。这个有点像丢铁饼，只是反过来而已。当然铁饼也会转身，那我们这个不需要。那只是我们要透过全身，透过身体的力量把它带出去。光这样的一个动作，你可能丢个十分钟，五分钟，它就会开始流汗，会让你的新陈代谢会变好。那这是全身性在丢飞盘最基本的一个动作。几个丢盘、抬腿、背后接的动作，除了伸展，更训练四肢协调性。背后接，这是盲接，这是追接，也就是从。看完示范之后，电视机前的您是否觉得简单健康运动又多了个新选择呢？港都新闻吴志宇、龚荣尧采访报道。想要看海，想要看天，想要看有爱的港边。我好想好想飞，降落彩色中顶的乐园，无可思议就在眼前，正等你去体验。这小家伙昨天半夜把我吵醒了三次，不过他也对我笑了三次耶。贴着他的小脸蛋，我等着看他会不会对我笑第四次。我等着等着，我却自己也睡着了。这些都是违法的。你的一时违法，他们痛苦一世。节能减碳新生活，野马步行健保健，每周一天不开车，雪车用车助减碳，冷气控温不外泄，自备杯筷怕雨带，多吃蔬食少吃肉。利用资源顾地球，节能省水更省钱。随手关灯，拔插头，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关心你。您知道吗？大约每十个新生儿就有一个早产儿。20年来，早产儿基金会帮助过10万个家庭，感谢14万个朋友长期的赞助与付出。未来20年，早产儿基金会仍然需要您的支持。一起守护我们的孩子。
欢迎回到最在地的港都新闻，我是翁玉文。在广告回来之后，我们要带您一块来关心的是，喜欢骑乘重型机车的民众要特别注意了。从明天，也就是8月1号开始，全台湾都要针对大型重型机车正式的来开放路权。而在高雄市的部分，针对重型机车驾驶的路边停车权利，市府交通局也做了相关规定。根据了解，8月1号开始，高雄市政府就要来正式的开放大型重型机车停放路边及公有停车场的小汽车停车格。而为了要避免造成停车的混乱，规定汽车停车格内一格限停一台的重型机车，至于收费的时间和费率，也要来比照小型车的规定做收费。另外，停放时也不可能逆向，不可以逆向，必须要来依照行驶方向顺向停放，请机车的骑士们务必加强配合。接着要来看到的是，连续杠估32次的威力彩终于开出了头彩的好消息，而且开出的这一注还是一注独得15亿元的彩金，而地点就是在和平一路的彩券行。而彩券行老板透露，听到自己店里开出大奖，简直是开心的一整晚都睡不着觉。不过再被问到究竟谁是这一位幸运儿买到了这注头彩，老板说自己真的没有印象。一长串鞭炮放了又放，噼里啪啦的声响，连附近邻居都来围观。原来这间位在和平一路上的彩券行，开出台湾彩券史上彩金最高的威力彩。老板整个人喜上眉梢，一整晚都睡不着觉。昨天大概几乎有40%都是包牌吧，差不多有40%，那其他都是电脑选或自己画的，都很难说哎。对啊，我就觉得都很难说啊，有可能你买个100块就中了。威力彩连续共估32次，彩金也节节创新高，多达15亿的彩金在开奖前夕吸引大批客人涌入包牌。老板实在想不出来究竟谁是那位幸运儿，不过一早就有不少客人闻讯赶到，趁着彩券行鸿运当头，签下心中主意的号码。因为昨天这边开了大奖啊，想说这边来这里买，应该运气多少会沾到一点。这都歹讲啊，这包牌大家运气运气啊，要运的啦。啊，这就看到一间啊，福气交到伊个啦。彩金是15亿元，堪称史上金额最大的威力彩。不管是谁独得，可是让常年买彩牵住的民众羡慕不已。十来亿呢？哦，不要简单啦，这个实在真不简单。我买几十摆都唔捌这就呢。我有想要搁买，想买买，我有咧买，有想买买。啊，买的时阵有机会啊，一定会当着呢。系啊，这是买这是呐，福气福气啦，福气福气啦，这唔是遐简单啦，这。我这人独听十来亿。哇，这不得了啊！这十来个这呢，这当做一挂好代志，还当做一挂公益个代志，拢会当做呢。威力彩旋风横扫全台，最后降落高雄，除了老板开心外，也让不少港都人高兴得想沾沾喜气。港都新闻郑景宏采访报道。来看的是一个创业的故事。听起来举办5金的产业跟来跨足食品业两个行业简直是天差地别。不过对于5金行的业的业者李明芳来说，会跨足到食品业却是一个对于母亲的孝心还有真心。她为了要研发健康凤梨酥给自己罹患有糖尿病等疾病的妈妈来享用，于是就花了好几个月的时间。而如今李明芳成功创业，不过她的凤梨酥她的母亲已经来不及吃到了。现在她期待的是透过举办漫画比赛，画出感人的创业故事，对此来表达孝心。台湾的那个专利号码就是 M274436，然后这是德国的专利，这是大陆的，这是英国的。在5金行业领域已经小有成绩，靠着玻璃夹专利专做外销生意。5金业者李明芳形容自己在众人的错愕眼光里跨行做食品。这些都是凤梨酥，是李明芳好不容易研发出来的心血结晶。从网络部落格开始的这门生意渐渐蓬勃发展，
李明芳决定换个领域试试看的动机是母亲。一些大品牌我都试过了，那我花了8个多月去研发这个东西，但是有的东西因为它是用那个奶油，那奶油因为妈妈有心脏病，所以奶油真的不适合。那我在想说，那是不是我要用一个妈妈可以吃的东西？所以我就想说，那我把它换成植物油。再来就是说，因为妈妈有糖尿病，所以假设说今天一般的那个凤梨酥，它需要那个什么，用1汤匙的糖，那可能我就只有用1/3的糖。就在电脑萤幕上，照片中一对母女是五金业者李明芳和母亲的合影留念，而且是所有照片里李明芳最喜爱的一张。是出国回来后，我就会那个什么拍一些相片，然后拿给妈妈分享。口中的自己并不是个母亲心目中的好女儿，却愿意为了让患有糖尿病等疾病的母亲能够一饱口福，而做出低糖少油健康取向的凤梨酥。不去考虑到妈妈的各种病况，因为妈妈心脏不好，然后又有糖尿病，然后肝脏又不好，所以一般人可能会认为说，哎，你没事，你干嘛凤梨酥？你就用那个什么纯酱就好了。你为什么还要加冬瓜？你是不是要省成本？其实这是不对的，因为妈妈肝不好，肝胆好、哦，肠胃是一家亲。你如果说本身有肝病的人，你又吃那个纯酱的话，是很不适合的啦。来不及让母亲品尝的凤梨酥，用对母亲的真心来取名。现在的李明芳自行举办漫画比赛，邀各界好手画出感人的创业故事，画成漫画，然后让妈妈知道我是为了你花了那么多的心思去做这个东西。那我真的希望她可以了解到这就是这个产品故事，然后用那个漫画的方式来呈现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就说把它幼剩的东西，幼剩的漫画，把它弄成小卡片，然后把它放在真心凤梨酥里面，拿到庙里面去拜拜，去烧给妈妈。李明芳的凤梨酥故事，期待透过参赛者画出的作品呈现，把为母亲创业圆梦的最后一块拼图拼凑到位。港中新闻员朱雨虹采访报道。101年度的住宅补贴要从7月31日开始受理申请，提醒符合资格的市民朋友尽快提出。都发局表示，住宅补贴申请的期限是从7月31日到9月10日为止，只要是年满20岁、有配偶，而且和直系亲属涉及在同一户等符合条件者，都可以来提出申请。至于修缮住宅贷款利息的补贴，则必须是家庭的成员中只持有一户且屋龄10年以上者可以来提出申请。而在今年高雄市政府住宅补贴计划办理的户数是5126户，提醒市民朋友可以前往市府的都发局或是区公所来办理申请。最近的高雄有哪些值得参加的艺文活动和活动的资讯，带你一块来关心港都生活讯息。明天在黄历上适合做哪些事情，又有哪些小细节要提醒您特别当心，带你一块来翻开农民历。明天是国历的8月1日，农历的6月14日，适合做的是祭祀还有破土，不宜诸吉事。属老鼠5岁的小朋友煞北方，可能要特别当心了。以上提供您做参考。明天各地的天气状况如何，继续透过高雄都会气象台和你一块来了解。
高雄、台南、屏东地区多云，午后短暂雷阵雨，气温是27到32度。南投、台中、彰化、云林、嘉义地区多云，短暂阵雨，气温是26到33度。台北、基隆、北海岸、桃竹苗地区阴时多云阵雨，气温是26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澎湖、金门、马祖地区晴时多云，有下雨的机会，气温是25到33度。继续来看到紫外线指数的部分，明天北部和南部地区是中量级，中部地区是过量级，而东部地区则是低量级。以上提供您做参考。以上是民国101年7月31号的港都新闻，我钟玉文，非常感谢您的收看，祝您一切顺心平安，我们明天晚上同一时间再会。